欢迎收看今天的解码财商，我是中欧国际工商学院的林晨。今天让我们来谈一下共享单车之间的大战。从2016年4月份开始呢，有一种橙色的单车开始进入了人们的视线。这种单车呢，用二维码开锁，没有固定的车桩，用 GPS 定位，最后用手机 App 付费，一下子就使得周围的人们呢，都开始了这个骑单车出行的这种浪潮。凌晨，中欧国际工商学院市场营销学助理教授，美国艾默里大学戈伊祖塔商学院市场营销系博士，曾任美国密歇根州立大学商学院助理教授。他的研究主要针对数字和社交媒体的市场营销问题，其论文多次被刊登于《哈佛商业评论》等业内顶尖杂志。那如果我们看一下这种车，它是使用了一个实心的车胎，也没有车框，骑起来呢是轴承转动，比较费劲。但是一夜之间呢，却受到了人们很大的欢迎。共享单车真正的火起来呢，是进入了2016年的9月份，摩拜单车进入了北京市场，然后也取得了 C 轮的1亿美元的融资。同时呢 ，OFO 它的竞争者小黄车也取得了 C 轮1.3亿美元的投资，正式进入上海市场。两者之间的战争是一触即发。现在北京啊，大家都知道这个空气质量不太好，对自行车异常的不友好，机动车的这个车道是异常的宽阔。这种城市里，摩拜单车居然一夜之间火爆了京城。我们发现很多很多的用户啊，都是这个哪怕是雾霾天、寒冷的天气，都开始使用摩拜单车。甚至我们还会发现，有一些用户是变成了每天骑行几十公里的摩拜单车用户。那资本市场由此而沸腾，这是一种经过验证证明是可行的商业模式。所以在短短的2个月之内，这个共享单车市场进入了一场几十亿元投资资本所主导的一个单车大战。腾讯领投的这个摩拜单车和这个滴滴领投的 OFO 单车，我们要简称是小橙车和小黄车。您可能还听说过啊，或者看见过路边上还有这个蓝色的叫小明单车，还有青色的、青绿色的叫这个 Ubike 单车。那这些也是已经拿到了 A 轮市场融资有几亿元的这么一个市场规模的竞争者。2016年，摩拜单车横空出世 ，OFO 小黄车成功转型，野兽骑行、小明单车、Ubike 单车后起之追。随着资本的驱动，当下近10个共享单车品牌涌入市场，其中先后获得亿元级融资的品牌有摩拜、OFO、小明、Ubike 等。共享单车行业一时间风生水起，成为年度大热关键词，让人们相信这1块钱的生意一定能成功。不光共享单车能成功，共享汽车也能成功，共享住房也能成功，这是一个趋势，也是时代的历史性机遇。至于最后成功的是摩拜、OFO 还是小明、Ubike， 还需要我们拭目以待。那像以摩拜单车为例呢，它一开始是采取了自建工厂的方式，几千元的制造成本，实心胎，然后轴承转动，也没有车框，费用不菲。而像它的这种竞争者 OFO 还有这个小明啊、奇拜啊，多数使用的是工厂代工的模式。在几十亿元风险投资的这个主导下啊，我们发现共享单车进入了一场铺货大战。那以 OFO 为例，我们在9月份的时候就发现，在北京的这个三里屯中关村出现了一排一排的这种黄色的OFO 单车。那相对于这个摩拜单车这个高昂的造车成本， OFO 卖点很不一样，它是有车框的，也不是实心胎，就是普普通通的自行车，那只有几百块钱的成本，其次也是只有摩拜单车的一半，一个小时呢是只要1块钱。那迅速之间呢，他们就开始来了一场铺货大战。如果是两辆车同时摆在你面前，橙色的骑一个小时2块钱，这个黄色的骑一个小时只要1块钱，而且骑起来因为不是这个实心胎，也不需要这个轴承转动，这个体验上来讲是比较舒适的。那顾客到底会选择哪一方呢？资本方也开始进行了他们的对赌。我们可以看到进入 C 轮的大战以后啊，主要的资本方有包括这个像腾讯啊、滴滴、红杉资本、金沙
疆资本之前都是主动参与了网约车的激烈的这种竞争当中，那现在他们的这个战场已经正式转移到了共享单车之间。 OFO 的 A 轮的领头者朱啸虎啊，就讲了一句话，把 OFO 单车从校园带进了真正大的市场。那 C 轮现在1.3亿美元过后，我们可以发现说 OFO 啊，甚至都开始反扑摩拜单车的大本营上海。而朱啸虎本人更是说，共享单车之间的战争将会在90天之内结束。那么这场共享单车之间的大战会在90天之内结束吗？如火如荼的共享单车的战争才刚刚打响，就已经遭遇了寒冬。2016年是大众创新、万众创业进入鼎盛期的一年，也是创投市场面临着最严酷的资本寒冬的一年。曾经在资本支持下，2013年团购网站的千团大战，2015年打车软件大战，半年耗资几十个亿的情景无法再现。资本的寒冬，再加上天气的严寒，让共享单车这场大战在刚刚开始的时候就急速地冷却了下来，等待来年再战。而我们本期节目的录制也因为拍摄当天遭遇冷空气而临时改到了室内。那么这场共享单车之间的大战真的会90天之内结束吗？我们看到上海哦，已经是到了接近0度，更不用说是北京，早就是已经到了零下好几度的天气。那共享单车之间的大战啊，现在真的是刚刚开始，又有几家新的竞争者涌现出来。OFO 出现在上海没多久呢，摩拜单车就引起了非常大的一个重视。王晓峰说，这是一个关键时间点的关键决策。摩拜也迅速地调整了他们的战略，推出了新的车型。比如说10月17号，摩拜开始宣布推出 Mobike Lite 轻便型的一个单车，与原有的单车相比呢，它的费用是降到了5毛钱每30分钟，这是直接的可以和 OFO 进行了一场价格的大战。那如果看车有什么不同的话，首先它不再使用这个轴承的这种转动，而是传统自行车的这种链条转动，所以它骑起来就没有那么费力了。同样的呢，这个保修期也是从之前的大概4年降到了现在只有2年的时间。其他的呢，基本是一样的一种骑行感受。到了11月16号 ，Mobike 又非常迅速推出了另一个版本的这个 Mobike Lite。与原版本的 Mobike Lite 相比呢，它的车框的颜色是变成了这个橙色，然后又回到了传统的这种轴转动，但是骑起来和链条一样的舒适快捷，而且呢也可以调节了车座的高度。那我们再看一下，像 OFO 呢，它从一开始押金就是更低，只要99块钱，制造成本呢也是只有200-300块钱，所以它的使用的费用相对来说就很便宜，每30分钟仅需要5毛钱。本质上仍然是传统的自行车链条来进行转动，所以骑起来是舒适方便，和摩拜形成了非常差异化的一种产品的竞争。那 OFO 的创始人团队呢，是来自北京大学生的自行车这个骑行团队，最早是组织大家大学生一块出去骑行的活动。他在校园里呢，就采取了把原来的这个自行车啊，咱们刷上漂亮的黄色的漆，给一个自动的一个密码，哎，输入密码来进行解锁，也没有 GPS， 仍然是链条来进行转动。用户只需要在这个 APP 上啊，输入车牌号获得密码开锁之后呢，就可以骑。这个产品在北京的高校里啊是彻底火起来了。在5所高校里，一开始它平均的这个日单量啊是有超过1万次，平均的使用频率呢是差不多每辆车每天使用7次。这就意味着我们一辆 OFO 的单车平均只需要3个月就可以回本。今年版的摩拜单车呢，零件供应商几乎都来自非传统的自行车供应商，比如说它这个电池啊就是来自像造特斯拉一样的松下的锂电池。那你看它的这个全铝材呢也是非常的有特色，这铝制的工艺也不是传统的自行车厂它能够去进行焊接和进一步开发的。这些设计不但把这个摩拜单车的造车成本推高到了几千元，也是进一步的限制了它的这种产能和效率。你看摩拜的这个市场策略啊，其实和 Uber 是有很多相似之处。摩拜的创始人王晓峰来自于 Uber 上海，那他自己行事的逻辑呢，也是把 Uber 那一套带来了摩拜的运营。从谷歌呀、亚马逊呀招聘这些运营学、计算机科学、统计学的高级的这些技术开发人员，目的呢是利用 GPS 收集
并且这个建立关于出行的一个统计的一个数据的模型，希望通过这些数据本身能够更好的为将来的这个商业模型铺路和提供决策的依据。而这个 OFO 呢，由于有了滴滴的这个注资啊，这个行事风格也是非常非常的像滴滴。你可以看到什么星期一免费呀，搭一次就送一次免费啊，非常像当年滴滴在中国市场上强占市场份额、挤死 Uber 的那种做法。现有的共享单车技术无非是两种：GPS 智能锁和机械锁。作为第一个吃螃蟹的人，摩拜用 GPS 智能锁抢占了先发优势。紧随其后的共享单车玩家们，除了 OFO 还在继续使用机械锁，都已经不约而同地选择了 GPS 智能锁。显然，他们对智能锁和机械锁的优劣都有了清晰的认知。而 OFO 还在疯狂投车，到时候找车找不到，要替换 GPS 智能锁的难度将无限扩大，不利于重新造车。共享单车的这个硬件啊，是变得逐渐的标准化起来。无论是这个智能的这个车锁，还是实心的轮胎，还是这个铝制的车材，都是慢慢的、广泛的被所有的这个共享单车的制造方们所使用。像刚出来的这个小明单车啊，就和摩拜单车非常的相似。王晓峰就直言这是我们的抄袭者，并说我们会非常小心的去监测涉及到知识产权侵犯的问题。我们可以看到，在技术上的先发优势在市场上永远不会支撑得非常久啊。像 Uber 啊，或者像摩拜单车啊，之前是非常重视这个数据和这个市场的回馈的一个积累，但是像滴滴或者是像 OFO 更注重这个商业市场份额的扩大。究竟哪一家能走得更远？到底是这个腾讯拥有社交这个广大的入口，以及投资了这个摩拜单车所产生的这种力量更为强大，还是有着丰富在中国出行市场上这种大战经验的滴滴所支持的 OFO 能够走到最后1公里？我们还是要拭目以待。当投放量增加的时候啊，共享单车面临的竞争就是非常的赤裸裸的、直接的对抗。那用户本身它的使用感其实是非常相似的。如果当他们看到马路上一排红的、黄的、绿的、青的、蓝的、紫的，全是共享单车，他们会选择哪一辆？谁离他们更近，谁投放的更多，可能就会笑到最后。每一个单车都设计得非常的时尚，最后比的呢，就可能并不是单纯的广告投放，本身他们车子的摆放就是他们最有效的一个打动用户的方式。对于现在的80后、90后骑行者来讲，谁能够最能解决他们的问题，目前还分不出来答案。目前在城市投放上，摩拜已开通北上广深等8座城市， OFO 开通了2000所高校，正在全力拓展城市市场。 Hello Bike 以准一线或二线为主，投放在苏州、宁波、厦门，骑贝投放在杭州，小明在上海、广州试点，小蓝单车投放在深圳、广州， Ubike 只推出了车型，还没有准确的投放城市。共享单车都在一线城市倾尽全力抢占份额，展开你死我活的巷战。随着天气的变暖，是不是二线城市的攻略战也将开打？那现在大家是不是要考虑说，冬天太冷，或者以后到了夏天太热，就不适合骑自行单车呢？我们现在所有的市场的估算数据都是根据秋天大家最喜欢出门的时候去预算出来的，说是差不多每辆车每天会使用7次。那现在上海和北京天气这么冷，还会不会达到7次的一个使用量？那这里呢是一个自行车的销售曲线，我们可以看到秋天金秋时节是大家最喜欢的时候，但是一旦进入11月份，整个自行车销售市场进入了长期的一个低迷，差不多是要有半年的时间。那目前共享单车呢还仅仅是局限于一线城市，大量的市场还没有被开拓。与网约车另一个不同的是呢，共享单车它的领头者并不是来自硅谷的创业公司，而是我们切切实实的中国互联网模式的创新者。之前我也接受过非常多外媒的这个采访，他们反反复复的就问一个问题，说为什么这种模式会诞生在中国？这种模式如果拿到美国、拿到欧洲会成功吗？为什么中国的土壤里第一次出现了这种100%中国自主创新的一个出行方案？我们可以看到，这和之前所有的中国互联网公司不一样。之前呢，无论是阿里还是腾讯还是滴滴，都曾经被指责过是抄袭或者是借鉴模仿
在美国的互联网公司，我们发现阿里啊非常的像 eBay，然后腾讯呢，这个微信啊更加多的脱胎于 Facebook，滴滴和 Uber 之间的大战也是刚刚才落下帷幕。可是我们的摩拜单车确实是没有借鉴国外任何一种现有的模式，它是真正的是有可能是受到我们的整个的政府或者是来自于资本方的青睐，作为一种更好的模式在中国的土壤里生根发芽。那现在甚至有一些这个美国记者问说，听说这个传言说 OFO 将会进军美国加州市场，我们不知道说是不是真的可以适应美国的这个国情，但是至少硅谷的投资人们已经在开始密切关注，甚至可能会学习来自中国的一种互联网创新的模式了。那现在呢，共享单车一方面是要在一线城市里面继续的加大这个单车的投放量，另一方面呢，下一个城市会是谁？我们真的是要进入到二线城市呢？那哪些城市才是适合共享单车去进一步去推广的城市？比如说，我要是在重庆怎么办？这个山路多的地方怎么办？雾霾天多的地方怎么办？东北地区特别冷的地方怎么办？到底是怎样更好的去选择一些二线市场，层层的铺下去？是不是能够像网约车一样，在整个中国的市场上进行一场大规模的这个竞争和这个使用的习惯的培养？那我们还是要假以时日才能得知。2017年刚过去了一个多月，共享单车已经大街小巷随处可见，形势一片大好。然而，共享单车的世界或许并没有那么美好。小区业主的抖机灵挑战着共享单车运营团队的侦查能力。黑摩司机在地铁口与共享单车展开生死对决，公事公办的城管大叔消耗着共享单车扩张的速度与激情。刮风、雾霾、下雨、大雪，天气说变就变，一如用户的新鲜劲儿，说没就没。价格、专利、技术、数据比拼得如火如荼，资本的大嗓门更是说明这个1块钱的生意远不止我们看上去的那么简单。像一个互联网模式啊，它往前走，它最大的这个死穴是什么？就是会不会触犯到政府政策监管的红线？如果谈到政府关系啊，我们发现这个摩拜单车是颇有经验，创始人王晓峰的朋友圈到处贴的都是和各个政府的部门负责人在进行这个握手以及介绍摩拜单车的情况。那他们也可以一口气报出十几个政府部门的名字啊，无论是直管的交通委、公安城管、旅游科委、发改委、经信委。这个王晓峰本身啊，真的是可以说是摩拜单车的首席政府关系官了。朋友圈每天上传的都是政府官员在骑摩拜单车的情景。OFO 也采取了同样的策略，在 B 轮融资的时候，投资人就在股东大会上催促他们去招聘那些有5年以上、对政府工作经验成熟、更加了解政府运作模式的公关人员，以更好的打通和政府之间的关系。共享单车城市公共服务的这种属性呢，使得它必须要和政策制定者们和这个政府管理者们保持良好的关系。很多时候，为了保证这个基本的运营效率，在共享单车公司和政府各个部门协作当中，很重要的一点就是城市的管理者和警察们要保证共享单车的安全。而在创业初期，王晓峰甚至需要亲自去给那些把车搬回自己家的这个用户啊打电话，告诉他们：“哎，我的车装上 GPS，我知道你把车骑到了家，放到了自己的家里。”所以，相对于专车来讲，网约车来讲，其实单车是更加受欢迎、受政府管理者欢迎的一种模式。它真正解决的是最后1公里的需求。它并不是被补贴出来所创造的一种奇迹，相反的，它是帮助市民进行短途的一些出行，减少了大家打这个短途出租车的可能性，真正的是扩大了对公共交通的一个需求，而不是抑制公共交通的需求。王晓峰说过一句话啊，他说：“当我表弟驱车几百公里从安徽老家来到上海，成为一名网约车专车司机的时候，我就知道网约车已经脱离了他想改变城市公共交通的初衷。那专车也好，像现在的共享单车之好，它本质上都是为了服务公共交通出行。其实呢，我们知道杭州市政府在做共享单车，可能上海市政府也可以自己去推他自己的共享的单车。那像
摩拜单车也好，OFO 也好，会不会逃离被政府所收编的命运，还是说能够真正的在中国的土壤上继续蓬勃发展下来？风险和未知数仍然是会摆在那里。共享单车要作为一个真正有利于公共出行的公益项目站稳脚跟，还需要解决不少难题。如何让用户在广阔的空间范围内方便地找到车辆？如何让单车在复杂天气、复杂路况下不易损坏？如何在潮汐现象明显的地区满足用户的用车需求？如何解决单车随意停放占道带来的监管风险？如何防止车辆被盗或恶意损坏的问题等？在城市的抢滩登陆上，谁能抢先占据用户的心智，谁或许就是这场移动互联网时代最后一次战争的赢家。如今呢，共享单车的创业者们热情是高涨，商业模式呢也逐渐在趋向于这个完善当中。不过呢，这时候也要非常的小心，共享单车的这个出行模式会不会走偏？比如说，如果真的到了有一天，我们城市的道路上到处都摆着斑驳脱离、统一颜色的这种单车被这么废弃和堆放的话，那它在城市这个规划者和城市交通的这个管理者的这个角度上来讲，可能呢就会是响起了一个红色的警戒线，那对共享单车的发展来说呢，长期来说也是非常非常不利的。作为一种出行模式，共享单车无疑是一个非常棒的主意啊。但是作为一门生意来说，这个共享单车到底能赚钱吗？可能很多网友们还记得之前摩拜单车的创始人王晓峰说了一句话，说我们要是能找到创钱模式，我们还需要这个投资人干什么呀？我们现在目前就是没打算赚钱，希望下一轮的投资人能帮我们找到赚钱的模式。这个网友们细评说，这真的是中国生意有 2B 有 2C 还有这个 2VC 哦。总结一下，摩拜单车非常非常聪明地选择了一种 B2C 从企业到用户的一个重资产平台的一个运行模式，它呢没有动到既有的奶酪，又是一种完全中国自主创新，100%中国制造，没有像之前的阿里滴滴是抄袭或者模仿国外的互联网竞争者的这么一种模式。那它也确实为我们年轻一代城市的出行者们提供了一种更加便捷、更加有创新行为的一种出行解决方案。不主动、不拒绝、不拥有、不负责，新时代的这种消费方式啊，和生活理念也特别的切合我们年轻人的需要。我们期待着摩拜单车这种作为绿色出行的生活方式，可以被更多的这个消费者所接纳、所认可，也期待中国互联网的创业者们可以真正的说走出抄袭的模式，把更多、更创新、更好的选择方案带到我们的用户面前，也期待在春暖花开的时候，有更多的消费者选择绿色出行。